现场的消息来看到是在三地门的灾区情况。那么受灾的老人在吃了好多天的面包之后，真的是吃不惯西餐。今天早上呢是改以粥来代替面包。来看目前在屏东三地门的最新情况，我们要请记者吴明山来告诉我们。明山。好，主播为观众各界的爱心灾民都感受到了，因为近十年以来呢，这个各地的安置中心呢都不断的收到很多爱心面包，因此呢灾民们呢都把它拿来当早餐甚至点心来吃哦。不过呢，因为原住民的饮食习惯跟平地人不大相同哦，因此呢很多村中的长老是吃不习惯的哦，因此呢今天的早餐呢就改成了稀饭以及原住民的食材哦，让他们非常的高兴。我们来听一下稍后之前的访问。早餐的稀饭是可以可以啊，可以。啊，是不是吃起来比较顺口啊？之前好像吃面包吃不习惯嘛，早上都吃面包。吃稀饭比较习惯。吃稀饭比较习惯。怎么说？我们都是大部分，因为我们都是在山上，就是很少吃面包，因为我们要去工作，就是有不习惯了。吃饭比较有、有这个比较有一点那个感觉了，会比较有力气，就对了。对。这原住民是表示说呢，其实平时他们以前在山上的时候呢，因为都要出去工作，因此呢吃米饭呢是比较容易饱肚子的，而且这个面包这个东西呢，他们吃的实在是有点不习惯哦。因此今天早上能够吃到稀饭，再加上原本在山里面就会料理的原住民料理，像是芋头干等东西哦，让他们非常非常的开心的。以上就我们目前了解的最新状况，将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好，这是我们看到屏东三地门的灾民，那么今天终于可以吃到那么这个粥了，也感觉真的是还蛮开心的。好，在。